所以我在河边住了很久，我想淡水河的二十几年影响了我的生命，连带也影响我的作品。那么河这有趣的事情是，我们逝者如斯，时光岁月生命这样的过去，它永远在那里，永远的好像在跟我们讲。而事实上呢，我们临河映照，我们大概也没有听到那个召唤吧。我们每次去的时候跟河的那个互动，我们往往河水只映照着我们的欲望，河在说什么，事实上我们没有在听这个事情。一直也许要一直等到他爆笑的时候，他咆哮的时候，他生气的时候，他疯狂的时候，我们才忽然看到了以及听到了。好，所以这个舞也许是从这些模糊的观念开始，但是舞蹈不是一个说文解字的东西，当然也不是一个传教的东西或者哲学性的东西。我只说这里面和人跟河的关系可以有很多种，但是我就从这个地方来出发所以这里面拿河这个做个引子来做什么呢？来跳舞就最主要还是在跳舞不在叙事，也不在议论。那我刚刚讲那些东西，他都给我留下一些东西，所以这个舞会这样那样，但是并不是在说的刚刚哪一件事情。那我只是希望这个舞出来了，大家有一种不同的感觉不同的感觉。所以这里面有河，有跳舞那么在水月里面，我们台上有锁这一回我想我们做的方法跟以前不一样。这个河是没有水，但是它是影像的，是用影像来做河。所以舞台中间你会看到是一块白的地板，那一直慢慢的延伸到一个白的云幕，那它会从一条线这么样一条线开始，一直到慢慢高起来高起来，停在一个跟舞者比较关系良好的那个地位，然后最后会升到最高，大概是这样的一个不断的变化里面那这里面会有很多的印象。为了这个印象呢我们的一位年轻的摄影家，他叫做浩然，张浩然，他已经拍了几个月的河的水，种种河的水的面貌。然后这里面我们请了另外一位易胜先生呢来做整个设计，所以那个河到最后它会变成一个视觉的语言，而不一定完全就是河。然后整个舞台由林克华先生来设计。所以有趣的事情是在这中间我在处理一个以前没有处理，第一个这里面没有古装的人，全部穿时装大家可以知道，就是说从水月也好，行草也好，一路过来我们总是在学习，从传统的东西学习。那慢慢的我想我们的身体到了一个程度，这样的学习到了一个阶段。如果大家记得有一个舞叫做白，甚至于风影就这里面特别是白，这里面已经没有完全没有整个所谓中华文化或者台湾文化的这个符号。我们希望把这个符号拿来，它就是一个人，就今天的人，但是它的动作的方法仍然是我们一直从传统里面所延伸出来的一个身体跟动作。所以这个东西出来的话，这个舞出来的到最后会变成非常的当代。但是我想我们在如果我们在影射的或者在触摸的这些课题，大概是人永远的人生永远的一个课题吧。所以我们看到后面的这个海报，对不对后面这个海报，所以有个观众打电话来说，那你们真的光屁股跳舞
啊，然后我的小孩，你没有光屁股的话，我们小孩用啊、哦，人的身体是很美的，对不对？啊，可是常常有些时候被污名化了。那可是事实上，我们做这个这样的一个海报，是一个象征的一个状况，是一个赤裸的灵魂。我们每一个人，我们都在问天问何。那这个问来问去的状况，也许有点，依我的看法来讲，事实上我们并没有倾听和的召唤吧。啊，所以这里面到最后，我们在企图来呈现这些几个面向。所以这是一个 metaphor， 是一个隐喻式的一个视觉的东西。所以打电话来说，会不会光屁股？如果光屁股的话，一下下。啊，所以决定决因为光屁股来看的人，我想就不要来了嘛。就是大概就是这样，不大会裸体的跳舞啊，大概。那没有不好，只是这一次好像不是。但是在某一个 moment 里面，事实上我们都是在这整个的生命在和的力量前面，那个时光，它所代表的时光，它所代表的自然，它所代表的能量，我们是非常脆弱的。所以因此我们找出了这样的一个方向。好，那我想我们要把桌子搬掉啊，我们给大家看一些我们的影像的素材，注意到只是素材的一部分。那么这里面我们会来这些素材将变成我们的背景。那么我要说明的是，这回的影像会有趣的点是，它有半空中投射下来的影像，所以等于是照在舞者的头上，它变成舞台上的风景，地板上的风景。它也有前照的东西，就是那个水会变成水的图像会变成后面的背景。同时我们会有一个浩然会现场有个 camera 来捕捉细节，捕捉舞蹈的细节，然后变成后面的部分。那么现在我们不断的在拍，不断的在试，然后不断的在做一些东西，然后我的东西都会到演出前两个礼拜才会定下来。然后现在在看，我们看到的是完完全全的 raw 的素材。好，我们来看一下啊。